把泵喷嘴安装在立式台前上，弹簧压紧体凹陷一面，放置在弹簧座上面，把压紧体对准弹簧压紧体上端中心孔，用扳手顺时针转动压紧螺母，拧到合适位置，取出内置卡簧，拧下固定螺丝，取消弹簧压紧体，弹簧上座，弹簧取下喷油器。